今天有点阴雨绵绵哈，我们帮我们的 VIP 大哥修剪一下身后这棵大树哈。它呢最大的问题呢是树枝太茂盛了哈，导致后院的光线非常暗，所以我们按照法规哈做一个合理的修剪。下雨天呢，唯一要注意就是这个树呢离各种高压和中压还有线缆太近哈，所以又跟邻居交界。今天跟我的搭档合作哈，安全处理。好 ，Action！好。好，完美，避开两处的电线，还有车。好漂亮。好，还好，小只。好，修成了一个迎客松的状态哈，迎客松，哇，
堆成一座山了。好，阳光透进来了。